收拾好东西出发了。今天离开开原市，前往昌图县。今天的风有点大。从开原市往北又骑了几公里啊，在开原市没有吃上饭，现在走到这边，准备找个地方吃一下饭。这边有一家早餐店，也卖那。现在是下午3点多，整个天空都是灰蒙蒙的。天又黑了，这一天天的真难搞呀！每天都在走夜路，小灯挂起来，继续往前骑。今天下午真是有点难搞呀！今天下午风很大。下来推车推了不少，一共30公里的路程，天黑了还没到地方，现在刮着大风又开始下雨了。今天夜里大降温，现在刮着风下着雨，不过还好雨没有下得太大。刚说完，幸好雨没有下大，现在雨就下大了，我去，难搞喽！这会儿自行车只能推着了，风太大了，根本骑不住啊！一骑的话，风就把我吹到一边去了。
这边现在连个避雨的地方都没有啊，前面就到昌图县了，再推一会儿就到了。在这个电动车棚子里避一会儿雨，这一会儿又是打雷闪电，又是下雨的，风还不小。今天难搞了，我这睡袋全都淋湿了，难搞了呀！现在还在下雨，等会儿不下了再去找小旅馆吧。在这个电动车棚里啊，等了半个小时，现在雨终于停了，头发还是有点湿啊。现在准备去小旅馆了，刚才在网上订了一个30元小旅馆。昌图火车站，我今天订的小旅馆就在这个昌图火车站附近。一般火车站附近都有比较便宜的小旅馆。打包一份饭，等会儿回小旅馆吃。这个就是今天的小旅馆了，就一张床，别的什么都没有了，就一张床。我东西全部都拿进来了。这个是刚才买了一个红烧鸡块，准备吃一下。是不是这边不经常打包饭呀？我买了一个红烧鸡块，又没有给筷子。这个是米饭，米饭还行，有点糊了，有点是锅底儿的感觉。还好我自己有筷子呀，尝尝这个鸡块，看看怎么样。炒鸡。这个鸡块吃起来感觉像是用油炸过一遍。今天本来就30公里的路程呀，愣是骑到了晚上，真是没办法。下午那个风啊太大了，那个风好几次都差点把我给吹到沟里去，及时的刹住车了，好几次差点给我吹倒了，风太大了。后来没风了，就骑了一阵子，接近这个县城的时候又起风了，紧接着就开始下雨了，淋了一阵雨，我这衣服都湿了。现在又干了，头发也干得差不多了。明天降温了。今天的视频就是这些喽。拜拜。